晚上7点，我们到了我们的第7栋。我们住的房间是0721，在2楼。蹲蹲蹲，跟着摄影机一起往上走。好，0721到了，我们刷个卡吧。噔噔噔噔，漂亮的房间。我们先来上厕所好了。厕所有干湿分离的浴室，哇，古色古香的。洗手台、脸盆，这里是衣橱，有保险箱跟睡袍。有两张大床。这里是电视、书桌。微微在讲电话呀。沙发。哇，从这里看出去是河。哇，天色已晚了，明天早上再来拍外面的风景吧。